自己在家 DIY 一份这个火鸡宽面，我喜欢肉末，我给它加一点肉末，面必备的海苔碎，我喜欢多加一点。重点来啦，火鸡酱，只需要加这个酱哈，其他的调料你就不用加了。咱家这个是低甜度的香辣型，搅拌一下，按小果汁。 先来一小口，哇，看到这个汁儿挂的，